汤姆猫起床吃饭了。哎呀，这不是我最喜欢吃的大闸蟹吗？请慢用，小汤姆。那我就不客气了。小汤姆，你需要添加点沙茶酱吗？好呀。哇，这味道简直不要太上头。再给我整点，谢谢。口渴了，喝口饮料先。小汤姆，你真可爱，好吃就多吃点。妈妈来帮你整一根蟹腿，嘿嘿，涂上芥末调味，吃吧，小汤姆。No. 不不不，这芥末味道太那个了。听话啦，小汤姆。你涂这么多芥末，是想让我挑战极限吗？来吧，我不怕。完了，饮料喝完了。我的喉咙很辣呀，怎么办，妈妈？没事的，小汤姆，我来加点炼奶，帮你中和一下。太好了，我现在喉咙不辣了。啊，好饱呀！哇，小汤姆，你的肚子